第十七回，法门猛寇无方便，以往重开有譬如。忽然间，远处出现了一团亮光，缓缓移近。韦小宝大惊，心道：“鬼火，鬼火！”那团亮火越移越近，却是一盏灯笼。提着灯笼的是个白衣女鬼。韦小宝忙闭住双目。只听得脚步之声细碎，走到自己面前停住。他吓得气不敢透，全身直抖，却听得一个少女的声音笑道：“你为什么闭着眼睛？”声音娇柔动听。韦小宝道：“你别吓我，我可不敢瞧你。”那女鬼笑道：“你怕我七孔流血，舌头伸出？是不是？你倒瞧一眼呢。”韦小宝颤声道：“我猜不上你当，你披头散发，七孔流血，有什么好看？”那女鬼咯咯一笑，向他面上吹了口气。这口气吹上脸来，却微有暖气，带着一点淡淡幽香。韦小宝左眼微睁一线，依稀见到一张雪白的脸庞，眉弯嘴小，笑靥如花，当即双目都睁大些，但见眼前是张十分清秀的少女脸孔，大约十四五岁年纪，头挽双环，笑嘻嘻地望着自己。韦小宝心中大定，问道：“你真的不是鬼？”那少女微笑道：“我自然是鬼，是吊死鬼。”韦小宝心中打了个突，惊疑不定。那少女笑道：“你杀恶人时这么大胆，怎的见到了吊死鬼却又这么胆小？”韦小宝吁了口气道：“我不怕人，只怕鬼。”那少女又是咯咯一笑，问道：“你给人点中了什么穴道？”韦小宝道：“我知道就好了。”那少女在他肩膀后推拿了几下，又在他背上轻轻拍打三掌，韦小宝双手顿时能动。他提起手臂挥了两下，笑道：“你会解穴，那可妙得很。”那少女道：“我学会不久，今天才第一次在你身上试的。”又在他腋下腰间推拿了几下，韦小宝跳起身来笑道：“不行不行，我怕痒。”就是这样，他双腿背风的穴道也已解了。他伸出双手笑道：“你喝我痒，我得喝完你。”说着走前一步。那少女伸出舌头放个鬼脸，但这鬼脸只见其可爱，输半点可怖之意。韦小宝伸手去捏他舌头，那少女转头避开，咯咯娇笑道：“你不怕吊死鬼了吗？”韦小宝道：“你有影子又有热气，是人不是鬼。”那少女双目一睁，正色道：“我是僵尸，不是鬼。”韦小宝一怔，灯光下见他脸色又红又白，笑道：“僵尸的脚不会弯的，也不会说话。”那少女又笑起来道：“那我一定是狐狸精了。”韦小宝笑道：“我不怕狐狸精。”心中有些犯疑，莫非他真是狐狸精？转到他身后瞧了瞧，那少女笑道：“我是千年狐狸精，道行很深，没尾巴的。”韦小宝道：“像你这样美貌的狐狸精，给你迷死了也不在乎。”那少女脸上微微一红，伸手指刮脸羞他，说道：“也不怕羞，刚才还怕鬼怕的什么似的，这会儿却来说便宜话了。”韦小宝第一怕僵尸，第二怕鬼，至于狐狸精倒不怎么怕。眼见这少女和蔼可亲，
比之方怡、穆建平尚多了几分令人亲近之意。何况他说的是一口江南口音，比之方穆二女的云南话又好听得多，笑道：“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？”那少女道：“我叫双儿，一双的双。”韦小宝笑道：“那很好啊，就不知是一双香鞋，还是一双臭袜？”双儿笑道：“臭袜也好，香鞋也好，由你说吧。贵相公，你身上湿淋淋的，一定很不舒服，请到那边去换干衣服。就只一件事为难，你可别见怪。”韦小宝道：“什么事为难？”双儿道：“我们这里没男人衣服。”韦小宝心中打一个突，顿时脸上变色，心想：“这屋中都是女鬼。”双儿提起灯笼道：“请这边来。”韦小宝迟疑不定，双儿已走到门口回头等他，微笑道：“穿女人衣服你怕不吉利是不是？这样吧，你睡在床上，我赶着烫干你衣服。”韦小宝见他神色间温柔体贴，难以拒绝，只得跟着他走出房门，问道：“我那些同伴们呢？都到哪里去了？”双儿落后两步，和他并肩而行，低声道：“三少奶吩咐了，什么都不能对你多说。待会儿你用过点心后，三少奶自己会跟你说的。”韦小宝早已饿得厉害，听得有点心可吃，顿时精神大振。双儿带着韦小宝走过一条黑沉沉的走廊，来到一间房中，点亮了桌上蜡烛。那房中只一桌一床，陈设简单，却十分干净。床上铺着被褥，双儿将棉被揭开一角，放下了帐子，道：“贵相公，你在床上除下衣衫，抛出来给我。”韦小宝一言跳入床中，除下了衣裤，钻入被窝，将衣裤抛到帐外。双儿接住了，走向门口，说道：“我去拿点心来，你爱吃甜粽还是咸粽？”韦小宝笑道：“肚里饿得咕咕叫，就是泥沙粽子也吃了三只。”双儿一笑出去。韦小宝见他一走，房里静悄悄的，瞧着烛火明灭，又害怕起来。哎呦，不好！女鬼请人吃面吃馄饨，其实吃的都是蚯蚓毛虫，我可不能上当。过了一会儿，韦小宝闻到一阵肉香和糖香，双儿双手端了木盘，用手臂掠开帐子。韦小宝见碟子中放着四只剥开了的粽子，心中大喜，实在饿得很了，心想就算是蚯蚓毛虫，老四也吃了再说。提起筷子便吃，入口甘美，无与伦比。他两口吃了半只，说道：“双儿，这倒像是湖州粽子一般，味道真好。”浙江湖州所产粽子，泥软馅美，天下无双。扬州有湖州粽子店，丽春院中到了嫖客，常差韦小宝去买。粽子整只用棕箬裹住，韦小宝要偷吃，原意甚难，但他总在粽角之中挤些米粒出来，尝上一尝。自到北方后，这湖州粽子便吃不到了。双儿微感惊异，道：“你真识货，吃得出这是湖州粽子。”韦小宝口中咀嚼，一面含含糊糊的道：“这真是湖州粽子，这地方怎么买到湖州粽子？”双儿笑道：“不是买的，是狐狸精。”哼，狐狸精使法术变来的。韦小宝赞道：“狐狸神通广大。”忽然想到张老三他们一伙人，加上一句：“授予天吉。”双儿笑道：“你慢慢吃，我去给你烫衣服。”
走了一步，问道：“你怕不怕？”韦小宝心中恐惧早消去了大半，但毕竟还是有些怕，道：“你快点回来。”双儿应道：“是。”过不多时，韦小宝听得迟迟声响，却是双儿拿了一只放着红炭的熨斗来，将他的衣裤摊在桌上，一面熨衫，一面相陪。四只粽子，二咸二甜，韦小宝吃了三只，再也吃不下了，说道：“这粽子真好吃，是你裹的吗？”双儿道：“是三少奶调味配料的，我帮着裹。”韦小宝听他说话是江南口音，心念一动，问道：“你们是湖州人吗？”双儿迟疑不答，道：“衣服就快熨好了，贵相公见到三少奶时自己问他好不好。”这话软语商量，说得甚是恭敬。韦小宝道：“好，有什么不好？”接起帐子瞧着他熨衣，双儿抬起头来，向他微微一笑，道：“你没穿衣服，小心着凉。”韦小宝忽然顽皮起来，身子一耸，叫道：“我跳出来了，不穿衣服，也不会着凉。”双儿吃了一惊，却见他一溜之下，全身钻入被底，连脑袋也不外露，不由得痴痴笑了出来。过了一顿饭时分，双儿将熨干了的衣裤递入帐中，韦小宝穿起了下床，双儿帮着他扣衣扣，又取出一只小木梳替他梳了头发，编结辫子。韦小宝闻到他身上淡淡的幽香，心下大乐，说道：“原来狐狸精是这样的好人。”双儿抿嘴笑道：“什么狐狸精不狐狸精的，难听死了，我不是狐狸精。”韦小宝道：“哦，我知道了，要说大仙不能说狐狸精。”双儿笑道：“我也不是大仙，我是个小丫头。”韦小宝道：“我是小太监，你是小丫头，咱俩都是服侍人的，倒是一对儿。”双儿道：“你是服侍皇帝的，我怎么跟你比？一个在天，一个在地。”说话之间结好了辫子。双儿道：“我不会结爷们的辫子，不知结的对不对。”韦小宝将辫子拿到胸前一看，道：“好极了，我最不爱结辫子，你天天能帮我结辫子就好了。”双儿道：“我可没这福气，你是大英雄，我今天给你结一次辫子已经是前世修道的了。”韦小宝道：“哎呦，别客气了，你这样一位俏佳人给我结辫子，我才是前世敲穿了十七八个大木鱼呢。”双儿脸上一红，低声道：“我说的是真心话，你却拿人家取笑。”韦小宝道：“没有没有，我说的也是真心话。”双儿微微一笑，说道：“三少奶说，贵相公要是愿意，请你劳驾到后堂坐坐。”韦小宝道：“好。你三少爷不在家吗？”双儿嗯了一声，轻轻的道：“故事了。”韦小宝想到了许多间屋中的灵堂，心中一寒，不敢再问，跟着他来到后堂一间小小花厅之中，坐下来，双儿送上一碗热茶，韦小宝心中打鼓，不敢再跟他说笑。过了一会儿，只听得步声轻缓，板壁后走出一个全身缟素的少妇，说道：“贵相公一路辛苦。”说着深深万福，礼数甚是恭谨。韦小宝急忙还礼道：“不敢当。”那少妇道：“贵相公请上座。”韦小宝见着少妇
约莫26、27岁年纪，不时脂粉，脸色苍白，双眼红红的，显示刚哭泣过来。灯下见他赫然有影，虽然阴森森的，却多半不是鬼魅，心下忐忑不安，应道：“是，是。”侧身在椅上坐下，说道：“三少奶，多谢你的湖州粽子，真正好吃得很。”那少妇道：“王夫姓庄，三少奶的称呼可不敢当。贵相公在宫里多年了。”韦小宝心想，刚才黑暗之中有个女人来问杀鳌拜之事，我认了是我杀的，他们就派了个小丫头送粽子给我吃，看来这一宝是押对了。说道：“也不过一年多些。”庄夫人道：“贵相公手刃奸相鳌拜的经过能给小女子一说吗？”韦小宝听他把鳌拜叫做奸相，更是放心，好比手中已拿了一对至尊宝，不论别的两张是什么牌，翻出牌来，总之是有杀无赔，最多是合过。当下便将康熙如何下令擒拿，鳌拜如何反抗，众小太监如何一拥而上却给他杀死数人，自己如何用香炉灰迷了他眼睛这才擒住等情说了。只是康熙拔刀伤他，却说作是自己冷不防在鳌拜背上狠狠刺了一刀。庄夫人不发一言，默默倾听，听到韦小宝如何撒香炉灰迷住鳌拜眼睛，刀刺其背，搬铜香炉砸头而将他擒住，不由得轻轻吁了口气。韦小宝听惯了说书先生说书，何处当顿，何处当阳，关窍拿捏得恰到好处，何况这是他亲身经历，种种细微曲折之处说得甚是详尽，再加些油盐酱醋，听他说这故事，只怕比他当时擒拿鳌拜还多了几分惊心动魄。庄夫人道：“原来是这样的，外边传闻那也不近不实的很，说什么贵相公武功了得，跟鳌拜大战300回合，使了绝招将他制服。像那鳌拜号称满洲第一勇士，贵相公武功再高，终究年纪还小。”韦小宝笑道：“当真打架，就有100个小刽子，也不是这奸贼的对手。”庄夫人道：“后来鳌拜却又是怎样死的？”韦小宝心想，这三少奶十之八九不是女鬼，那么必是武林中人，不必扯谎之时就不可扯谎，以免辛辛苦苦赢来的钱一铺牌又输了出去。于是据实将如何康熙派他去查看鳌拜，如何碰到天理会来攻打康熙王府，自己如何错认来人是鳌拜部署，如何奋身钻入囚室杀了鳌拜等情一一说了。最后说道：“这些人原来是鳌拜的对头，是天地会青木堂的英雄好汉，他们见我杀了鳌拜，居然对我十分客气，说替他们报了大仇。”庄夫人点头道：“贵相公所以得蒙陈总舵主收为弟子，又当了天地会青木堂乡主，原来都由于此。”韦小宝心想：“你都知道了还问我干什么？”说道：“我却是糊里糊涂，什么也不懂的，做天地会青木堂乡主那也是有名无实的紧。”他不知庄夫人与天地会是友是敌，先来个模棱两可再说。庄夫人沉思半晌，说道：“贵相公当时在囚室中杀死鳌拜用的是什么招数，可以使给我看看吗？”韦小宝见他眼神炯炯有光，心想：“这女子邪门的紧，我如胡说八道大吹牛皮，多半要拆穿西洋镜，还是老老实实的为高。”当下站起身来说道：“我又有什么屁招数了？”双手比划说道：“当时我吓得魂不附体，
乱七八糟，就是这么几下。庄夫人点点头，说道：“贵相公，请宽坐。”说着站起身来，又道：“双儿，咱们的桂花糖怎么不去拿下来，请贵相公尝尝？”说着向韦小宝万福为礼，走进内堂。韦小宝心想，他请我吃糖，自然没有歹意了，终究有些不放心。这三少奶虽然看来不像女鬼，也说不定她道行高，鬼气不漏。双儿走进内堂，捧了一只青花高脚瓷盘出来，盘中装了许多桂花糖、松子糖，微笑道：“贵相公，请吃糖。”将瓷盘放在桌上，回进内堂。韦小宝坐在花厅，吃了不少桂花糖、松子糖，只盼快些天亮。过了良久，忽听得衣衫簌簌之声，门后、窗边、屏风畔多了好多双眼睛，在偷偷向他窥看，似乎都是女子的眼睛。黑暗之中，难以分辨是人是鬼，只看着他心中发毛。忽听得一个苍老的女子声音在长堂外说道：“贵相公，你杀了奸贼鳌拜，为我们众家报了血海深仇，大恩大德，不知何以报答。”长窗开处，窗外数十白衣女子罗拜于地。韦小宝吃了一惊，急忙打理，只听他众女子在地下咚咚磕头，他也磕下头去。长窗忽地关了，那老妇说道：“恩公不必多礼，魏王人可不敢当。”但听他长窗外众女子呜咽哭泣之声大作。韦小宝毛骨悚然，过了一会儿，哭泣之声渐渐远去，这些女子便都散了。他如梦如幻，寻思到底是人还是鬼，看来。过了一会儿，庄夫人从内堂出来，说道：“贵相公，请勿惊疑，这里所聚居的都是被鳌拜所害的忠臣义士的遗属，大家得知贵相公手刃鳌拜，为我们报得大仇，无不感恩。”韦小宝道：“那么庄三爷爷也是被鳌拜所害了？”庄夫人低头道：“正是，这里人人泣血痛心，日夜伺机复仇，想不到这奸贼恶贯满盈，如此之快竟然死在贵相公的手下。”韦小宝道：“我又有什么功劳了，也不过是刚刚碰巧罢了。”双儿将他那个包袱捧了出来，放在桌上。庄夫人道：“贵相公，你的大恩大德实难报答，本当好好款待才是道理，只是双居之人颇有不便，大家商议想送些薄礼聊表寸心，但贵相公行囊丰足，身携巨款，我们乡下地方又有什么东西是贵相公看得上眼的？至于武功什么的，贵相公是天地会陈总舵主的极门弟子，远胜于我们的一些浅薄功夫，这可委实叫人为难了。”韦小宝听他说得文绉绉的，说道：“不用客气了，只是我想问问我那几个同伴都到哪里去了。”庄夫人沉思半晌，道：“既成见问，本来不敢不答，但恩公知道之后，只怕有损无益。这几位是恩公的朋友，我们自当尽己所能，不让他们有所损伤便是。他们日后自可再和恩公相会。”韦小宝料想再问也是无益，抬头向窗子瞧了瞧，心想：怎的天还不亮？庄夫人似乎明白他心意，问道：“恩公明日要去哪里？”韦小宝心想：我和那个张老三的对答，他想必都听到了，那也瞒他不过，说道：“
我要去山西五台山。庄夫人道：此去五台山，路程不近，只怕沿途尚有风波。我们想送恩公一件礼物，务请勿确失信。韦小宝笑道：沈家好意送我东西，倒是从来没有不收过。庄夫人道：那好极了。指着双儿道：这个小丫头双儿，跟随我多年，做事也还妥当，我们就送了给恩公，请你带去，此后服侍恩公。韦小宝又惊又喜，没想到他说送自己一件礼物，竟是一个人。是才双儿服侍自己，运泥结便，省了不少力气。如有这样一个又美貌又乖巧的小丫头伴在身边，确实快活得很。但此去五台山未必太平无事，须得随机应变，带着个小丫头却是十分不便。说道：庄夫人送我这件重礼，那真是多谢之极，只不过要推却不要吧，一来人家送礼岂可不收，二来这样一个好丫头当真舍不得不要。只见双儿低了头，正在偷看自己，他眼光一射过去，他急忙转过了头，脸上一阵晕红。庄夫人道：不知恩公有何难处？韦小宝道：我去五台山所办的事，多半很是不容易，带着这位姑娘恐怕不方便。庄夫人道：那倒不用担心，双儿年纪虽小，身手却颇为灵便，不会成为恩公的累赘，尽管放心便是。韦小宝又向双儿看了一眼，见他一双点漆般的眼中流露出热情的神色，笑问：双儿，你愿不愿意跟我去？双儿低下了头，细声道：三少奶叫我服侍相公，自然要听三少奶的吩咐。韦小宝道：那你自己愿不愿呢？只怕会遇到危险的。双儿道：我不怕危险。韦小宝微笑道：你答了我第二句话，没答第一句话。你不怕危险，只不过夫人将你送了给我，你心中却是不愿意了。双儿道：夫人待我恩德深重，相公对我庄家又有大恩，夫人叫我服侍相公，我一定尽心。相公待我好，是我命好，待我不好，是我命苦罢了。韦小宝哈哈一笑道：你命很好，不会命苦的。双儿嘴角边露出一丝浅笑。庄夫人道：双儿，你拜过相公，以后你就是贵相公的人了。双儿抬起头来，忽然眼圈红了，先跪向庄夫人磕头道：三少奶，我说了两个我字，轻轻啜泣。庄夫人抚摸他头发，温言道：贵相公少年英雄，年纪轻轻便已名扬天下，你好好服侍相公，他答应了待你好的。双儿应道：是。转过身来向韦小宝盈盈拜道。韦小宝道：别客气。扶他起来，打开包袱，取出一串明珠，笑道：这算是我的见面礼。心想这串明珠少说也值得三四千两银子，用来买丫鬟几十个都买到了，可是几十个丫鬟加在一起也及不上这双儿可爱。双儿双手接过道：多谢相公。挂在颈中，珠上宝光流动，映得他一张俏脸更增丽色。庄夫人道：恩公去五台山，不知是打算明察还是暗访？韦小宝道：那自然是暗访的了。庄夫人道：五台山各从林庙分青黄，尽有卧虎藏龙之势，
恩公务请小心。韦小宝道：“是，多谢吩咐。不过你叫我恩公可不敢当了，你叫我小宝好了。”庄夫人道：“那可不敢当。”站起身来说道：“一路珍重，魏王人恕不远送了。”向双儿道：“双儿，你出此门后便不是庄家的人了，此后你说什么话做什么事，一概和旧主无涉。你如在外面胡闹，我庄家可不能庇护你。”说这句话神色之间甚是郑重，庄儿应了，庄夫人又向韦小宝行礼走了进去。眼见窗纸上透光，天渐渐亮了，双儿进去拿了一个包袱出来，连韦小宝的包袱一起背在背上。韦小宝道：“咱们走吧。”双儿道：“是。”低下了头，神色凄然，不住向后堂望去，显示和庄夫人分别颇为恋恋不舍。他两眼红红的，是才定是哭过了。韦小宝走出大门，双儿跟在身后。其实大雨已止，但山间溪水湍急，到处都是水声。韦小宝走出数十步，回首向那大屋望去，但见水汽弥漫，笼罩在墙前屋角。再走出数十步，回头白蒙蒙的，什么都看不见了。他叹了口气，说道：“哎，昨晚的事儿，真像是做梦一般。双儿，夫人最后跟你说那几句话是什么意思？”双儿道：“三少奶说，我以后只服侍相公，不管说什么做什么，都跟他庄家没有干系。”韦小宝道：“那么我那些同伴到底到哪里去了？你可以跟我说了。”双儿一怔，道：“是，相公那些同伴本来都给我们救了出来，张老三跟他那些手下人也给我们逮住了，但后来神龙教中来了厉害人物，却一股脑的都抢了去。三少奶说，咱们都是女流之辈，不便跟那些野男人打斗动粗，再说也未必斗得过，暂且由得他们，另行托人去救你那几位同伴。神龙教的人见我们退让，也就走了，临走时说了几句客气话。”韦小宝点点头，对方怡和穆建平的处境颇为担心。双儿道：“三少奶曾对神龙教的首领说，绝不能伤害你那几位同伴的性命，那人亲口答应了的。”韦小宝叹道：“神龙教这些家伙只怕说话如同放屁，哎，可也没有法子。”又问：“三少奶会武功吗？”双儿道：“会的，不但会，而且很了得。”韦小宝摇了摇头，道：“他这么风也吹得倒的人，怎么武功会很了得？他要是真的武功了得，三少爷又怎会给鳌拜杀死？”双儿道：“老太爷、三少爷他们遇害之时，几十家人没一个会武功，那是男的都给鳌拜捉到北京去杀了，女的要充军到宁古塔去，说什么给披甲人为奴。幸亏在路上遇到救星，杀死了解差，把我们几十家的女子救了出来，安顿在这里，又传了三少奶他们本事。”韦小宝渐渐明白，其实天已大亮，东方朝吞初上，一晚大雨将山林间树木洗得清脆欲滴。韦小宝直到此刻才半点也不在于心昨晚见到的是女鬼，问道：“你们屋子里放了这许多灵堂，那都是给鳌拜害死的众位老爷少爷？”双儿道：“正是。我们隐居在深山之中，从来不跟外边人来往，父亲乡下人有好奇的过来探头探脑，我们总是装神扮鬼吓走了他们，所以大家说这是间鬼屋。”
近一年来，谁也不敢过来了。想不到相公昨晚会来。三少奶说，我们大仇未报，一切必须十分隐秘才好。灵堂牌位上写的有遇难的老爷、少爷们的名字，要是外人见了，可大大的不便。相公昨晚问起，我不敢说。不过三少奶说道，从今以后我只服侍相公，跟庄家没了干系，自然是什么都不能再瞒你了。韦小宝喜道，是啊，我跟你说，我的真姓名叫做韦小宝，贵公公什么的却是假名，你是我韦家的人，不是贵家的人。双儿甚喜道，相公连真名也跟我说了，我绝不会泄露。韦小宝笑道，我这真名也不是什么大秘密，天地会中的兄弟就有许多人知道。双儿道，神龙教那些人跟你们一会儿动手之时，三少奶他们在外边看热闹，见到他们会念咒，嘴里叽里咕噜的念咒。李小宝笑道，洪教主神通广大，授予天齐，这种咒语我也会念。双儿道，三少奶说，他们嘴里这么念咒，暗地里一定还在使什么别的法术，否则不会突然一念咒，手底下的功夫就增长了几倍。后来那个张老三跟你说话，三少奶在窗外听，别的人就弄熄了大厅上灯火，用渔网把一伙人都拿了。韦小宝一拍大腿叫道，妙极，用渔网来捉人吗？那好得很呢。双儿道，三少奶说，那张老三的武功也没什么了不起，就是妖法厉害，因此没跟他正面动手，一引他出来就熄了灯火，渔网这样一照。韦小宝道，捉到了一只老王八。双儿嘻嘻一笑道，山背后有个湖，我们夜间常去打鱼，我们在湖洲时，庄家大屋靠近太湖，那湖可就大了，那时候我们庄家渔船很多，租给渔人打鱼。三少奶他们见过渔人撒网捉鱼的法子。韦小宝道，你们果然是湖州人，怪不得湖州粽子裹得这么好吃，三少爷到底怎么给鳌拜害死的？双儿道，三少奶说，那叫做蚊子玉。韦小宝奇道，蚊子肉？蚊子也有肉？双儿道，不是蚊子，是文字，写的字呢。我们大少爷是读书人，学问好得很，他瞎了眼睛之后做了一部书，书里有骂满洲人的话。李小宝道，了不起，瞎了眼睛还会做书写文章，我眼睛不瞎，见了别人写的字还是不识，我这可叫做亮眼瞎子了。双儿道，老太太常说，世道不对，还是不识字的好。我们住在一起的这几家人家，每一位遭难的老爷、少爷，个个都是学士才子，没一个的文章不是天下闻名的。就因为做文章，这才做出祸事来了。不过，三少奶说，满洲鞑子不许我们汉人读书做文章，我们偏偏要读，偏偏要做，才不让鞑子称心如意呢。韦小宝道，那你会不会做文章啊？双儿嘻的一笑说道，相公真爱说笑话，小丫头怎么会做文章？三少奶教我读书，也不过读了七八本。韦小宝哗的一声说道，你读了七八本书？那比我行的多了，我只不过识得七八个字。双儿笑道，相公不爱读书，老太太一定喜欢你，她说一到清朝败家子儿才读书。韦小宝道，对，我瞧鳌拜大师也不大识字，定是拍马屁的家伙说给他听的。双儿道，是啊，我们大少爷做的那部书
叫做什么明史，书里头有骂满清人的话。有个坏人名叫吴之荣，拿了书去向鳌拜告发，事情一闹大，害死了好几百人，连卖书的书店老板、买书来看的人都给捉去杀了头。相公，你在北京城里可见过这个吴之荣吗？韦小宝道：“还没见过，慢慢的找，总找得着。”双儿，我想拿你换一个人。双儿吃了一惊，颤声道：“你要拿我去送给人？”韦小宝道：“不是送给别人，是换一个人。”双儿眼圈早已红了，急得要哭了出来，道：“什么？什么换一个人？”韦小宝道：“你三少奶将你送给了我，这样一份大礼可不容易报答，我得想法子将吴之荣的厮捉了来，去送给你三少奶，那么这份礼物也差不多了。”双儿破涕为笑，右手轻轻拍胸说道：“你吓了我一跳，我还道相公不要我了。”韦小宝大喜道：“你怕我不要你就急成这样？你放心，人家就是把金山、银山、珍珠山、宝石山堆在我面前，也换不了你去。”说话之间，两人已走到山脚下，但见晴空如洗，万里无尘。韦小宝回想昨晚大雨之中走向鬼屋避雨的狼狈情景，当真大不相同。只是徐天川、方怡、穆建平他们失陷被擒，不知能否脱险，凭着自己的本事无论如何救他们不得，多想既然无用，不如不想。行出数里，来到一个市集，两人找了家面店进去打尖儿。韦小宝坐下后，双儿站在一旁伺候。韦小宝笑道：“这可别客气了，坐下来一起吃吧。”双儿道：“不成，我怎么能跟相公一桌吃饭，太没规矩了。”韦小宝道：“管他妈的什么规矩不规矩，我说行就行，等我吃完了你再吃，多当个时候。”双儿道：“相公一吃完咱们就走，我买些馒头一面走一面吃就行了，不会耽搁的。”韦小宝叹道：“哎，我有个怪脾气，一个人吃东西肚子一定作怪，倘若没人陪着一块吃，待会儿肚子疼起来，那可有的受了。”双儿嫣然一笑，只得拉张长凳，斜斜地坐在桌子脚边。韦小宝一碗面还只吃了几块，只见三个西藏喇嘛走进店来，靠街坐了，一叠连声的叫：“拿面来，拿面来！”一名喇嘛骗见到双儿颈中那串明珠，左手撞了撞铜板，努嘴示意。另外两人一见，顿时喜容满脸，目不转睛地打量那串珠子。韦小宝心道：“不好，这三个家伙想拦路打劫。”取出一块碎银子，叫面店中一名店办去雇一辆大车，匆匆吃完面上了大车，吩咐车夫向西快跑。驰出数里，只听得车后马蹄声响，韦小宝向后张去，果见那三名喇嘛骑马追来。向双儿道：“那三个恶人要抢你的珠子，给了他们算了，回头我另买一串给你。”双儿道：“是，也不用买过。”只听得三名喇嘛叫道：“停车停车！”车夫勒定骡子，三名喇嘛纵马上前拦在车前，一人说道：“两个娃娃下车来吧。”双儿将颈中那串明珠除了下来，递出车外说道：“你们看中这串珠子，相公说给了你们，那就拿去吧。”一名胖大喇嘛伸出大手却不接珠子，更向前探，抓住了双儿手腕向外便拉。
韦小宝急道：“要钱还有，不可动粗。”却见黄影闪动，那喇嘛飞身而起，跃入半空，向后送了出去。韦小宝暗叫：“好功夫！”见他身子极弱，却是头下脚上，啵的一声响，一颗胖大脑袋冲向泥沼，直陷至胸，双足乱舞。韦小宝又惊又喜，不知这喇嘛显得一手是什么功夫。另外两个喇嘛哇哇乱叫，抢过去抓着他身子，将他从烂泥中拔了出来。那喇嘛满脸都是湿泥，狼狈无比。幸好昨晚一夜大雨，浸得路边一片软泥，这喇嘛才没受伤。韦小宝哈哈大笑，向车夫道：“还不快走？”双儿提着手中的珠子问道：“相公，这珠子还给不给他们？”韦小宝尚未回答，只见三名喇嘛各从腰间拔出钢刀，恶狠狠地扑将上来。双儿从车夫手中接过鞭子，向外甩出，卷住了一名喇嘛手中钢刀，鞭子回缩，左手将刀接住，右手又将鞭子甩了出去，一卷之下，将第二名喇嘛手中钢刀也夺了过来。第三名喇嘛叫声：“哎呦！”一呆停步，双儿手中鞭子又一甩出，这次却卷住了他头颈，顺势将他拉到车前，随手接过他手中钢刀。那喇嘛喉头被鞭子勒住，双眼翻白，伸出舌头，满脸顿时没半点血色。余下两名喇嘛分从左右向双儿攻道，意欲相救同伴。双儿跃起身来，左足站在车辕，右足连踢，两名喇嘛头上穴道被点，晕倒在地。他挥手松开鞭子，那喇嘛已窒息良久，也即昏倒。韦小宝喜欢之极，跳起身来叫道：“双儿好，双儿，原来你功夫这样了得。”双儿微微一笑道：“那也没什么，是这三个恶人不中用。”韦小宝道：“早知这样，我也不用在这半天心了。”跳下车来，在一名喇嘛身上踢了一脚，问道：“你们干什么的？”那喇嘛兀自昏晕不醒，双儿在他腰间踢了一脚，那喇嘛一声呻吟醒了过来。双儿道：“相公问你们是干什么的？”那喇嘛道：“姑娘，姑娘是会仙法的吗？”双儿微笑道：“快说，你们是干什么的？”那喇嘛道：“我们是五台山菩萨顶大文殊寺的喇嘛。”双儿皱眉道：“什么喇嘛不喇嘛的，胡说八道，说这等粗话。”韦小宝道：“喇嘛是西藏的和尚。”双儿道：“原来你们是和尚。”在他身上轻轻踢了一脚，道：“是和尚，又不剃光头。”那喇嘛道：“我们是喇嘛，不是和尚。”双儿道：“什么？你还嘴硬？相公说你是和尚，就是和尚。”在他腰间天祸穴上又踢一脚，那喇嘛直痛到骨髓里去，忍不住大声呼叫，疼痛越来越厉害，叫声也越来越强。另外两名喇嘛悠悠行转，听到他杀猪般大叫，无不骇然，即用藏语相询。那喇嘛说了，随即用汉语叫道：“我是和尚，我是和尚，姑娘说我是什么，就是什么，求求你，快快给我解了穴道。”双儿笑道：“姑娘说的不算数，相公说的才算数。相公，你说他是什么？”韦小宝笑道：“我说他是尼姑。”那喇嘛实也忍耐不住，忙道：“我是尼姑，我是尼姑。”韦小宝和双儿一起大笑，双儿左足在他颈下气户穴上轻轻一踢，
那喇嘛剧痛裂指，兀兹不停地叫唤，我是尼姑，我是尼姑。韦小宝忍住了笑，问道，你们是出家人，为什么来抢我们财物？那喇嘛道，小人该死，下次再也不敢了。韦小宝道，你还想下次吗？那喇嘛道，我说过不敢就是不敢，再过100年也不敢了。韦小宝道，你们不在庙里念经，下山来干什么？那喇嘛道，是师父派我们下山来的。韦小宝道，你们师父派你们下山来抢金珠宝？那喇嘛道，不是，我们要去北京。刚说到这里，另一名胖大喇嘛咳嗽了一声。韦小宝斜眼瞧去，只见那喇嘛脸色眼色，显示示意同伴不可吐露实情。韦小宝本想这些喇嘛见财起意，恃强抢劫，也没什么大不了。满洲人崇信喇嘛，皇宫中做法事，定是请喇嘛代忏诵经。皇室如此，一般王公亲贵更加不必说了。是以颇有不守清规的喇嘛在京里横行不法，他本想捉弄折磨他们一番，自为笑乐，就此将他们放了。但见这胖大喇嘛这等神情，似乎另有别情，说道，这三个家伙捣鬼，双儿，你在他们三人身上每人踢一脚，让他们三人叫苦连天，咱们这就去吧。双儿应道，是。他也瞧出那胖大喇嘛捣鬼，先在他天祸穴上踢了一脚，那喇嘛立时大声呼叫。双儿又走到先前的喇嘛身边，提起脚来作势欲踢。那喇嘛吃过苦头，忙道，别踢，我说就是，师父差我们上北京送一封信。韦小宝道，信呢？那喇嘛道，这信是不能给你们看的，要是给人见到了，师父非杀我们不可。韦小宝道，拿出来，你不拿我就踢你一脚。说着走上一步，那喇嘛可不知他功夫有限，这一脚踢在身上无关痛痒，一见他踢脚，忙道，不在我这里。韦小宝道，你去拿来。那喇嘛无奈，走到那胖大喇嘛身前，叽里咕噜地说了几句藏语。那胖大喇嘛以藏语回答，他正在杀猪爷似的大叫大嚷，再加入断断续续的几句藏语，更加难听。韦小宝从他语气与神情之中，料想他定是不许这喇嘛取信。当即走过去，在他脑门上狠狠劈了一脚，那胖大喇嘛顿时晕去。另一名喇嘛从他怀中取出一个油布小包，战战兢兢的双手递过。韦小宝接了过来，双儿从怀里也取出一个小包，打了开来，拿出一把小小剪刀，剪开包裹，里面果是一封信，封皮上写的是两行藏文。韦小宝问道，这信送去给谁？那喇嘛道，给我们师伯的。韦小宝伸手一扯，嗤的一声扯开了封皮儿，两个喇嘛连声叫苦，只见一道黄纸上写了几行弯弯曲曲的藏文，下面又用朱砂画了一道符，稀奇古怪，不知所云。这封信便是以汉文书写，韦小宝也是不识，当即递给双儿，问道，里面写些什么？双儿也不识的，向那喇嘛道，相公问你信里写些什么，快说，如有半句假话，我踢了你的穴道，永不给你解开。哼，至少也得隔上3天3晚才给你解开。那喇嘛接过信去看了一遍又一遍，嗫嚅道，这个。韦小宝道，
什么这个那个的，快说。那喇嘛道：是是。那信中说道，师兄所问那个人。刚说到这里，另一个喇嘛忽然咕噜咕噜地说起话来。双儿飞身过去，在他天货穴上一脚踢去，这喇嘛的话声立时变成了呻吟和呼叫。第一个喇嘛脸色大变，颤声道：那信中说道要找的那个人，我们找来找去找不到，一定不在五台山上。韦小宝见他目光闪烁，说话吞吞吐吐，心想：我虽不懂你们的鸡鸣狗叫，可是瞧你神气，定是在说假话。只不过你这家伙太笨，假话也说不像。向双儿道：这喇嘛又在撒谎骗我了。双儿道：他这样坏，那可饶他不得。伸足再在他天货穴上一踢，那喇嘛叫道：你杀了我吧。我师兄说的，倘若说了信中言语，我们三个都活不成的。你快杀了我吧。韦小宝道：别理他了，咱们走吧。和双儿跃上大车。那车夫眼见他二人小小年纪，居然收拾的三个喇嘛死去活来，佩服得五体投地，赞不绝口。韦小宝低声道：到在前面市镇之上，你可得改装，这串明珠也得收了起来。双儿道：是。我改什么装？韦小宝微笑道：你改了男装吧。车行三十余里后，到了一座大市镇。韦小宝遣去车夫，付客店投宿，取出银子，命双儿去购买衣衫改装。双儿买了衣衫回店，穿着起来，扮作了一个俊俏的小书童。这一改装，路上再不引人注目。双儿武功了得，人情世故却全然不懂，一路上全由韦小宝拿主意，但他的主意可也不太高明，往往有三分正经，却有七分胡闹。不一日，来到直晋两省交界，自直隶省抚平县往西，过长城岭，便到龙家关。那龙家关是五台山的东门，石径崎岖，峰峦峻峭。入五台山后，第一座寺院是涌泉寺。韦小宝问起清凉寺的所在，却原来五台山极大，清凉寺在南台顶与中台顶之间，自涌泉寺前去，路程着实不近。这晚韦小宝和双儿在涌泉寺畔的卢家庄投宿，吃了一碗羊肉泡馍，再吃糖果，心想日前在涌泉寺问路，庙里的和尚见自己年轻，神情冷冷的不大理睬，不答去清凉寺的路径，反问道路又远又不好走，你去清凉寺干什么？一副讨厌模样，倒有七分便似扬州禅智寺中那些势力的贼秃。到清凉寺中去见顺治皇帝，只怕挺不容易，须得想个法子才好。他嘴里吃糖，心中寻思：有钱能使鬼推磨，叫和尚推磨多半也行吧。曾听说书先生说《水浒传》，鲁智深到五台山出家，一个什么员外在庙里布施了不少银两，鲁智深在庙里乱闹一通，又喝酒又吃狗肉，老和尚也不生气。是了，我假装要做法事，到庙里大撒银子，再借些阴头赖着不走，慢慢的找寻老皇帝，老和尚总不能赶我走。但入山之后，除了寺庙之外便没大市镇，一张500两银子的银票也找对不开，只得再出龙泉关，回到抚平兑换银两，和双儿俩打扮的焕然一新，心想我要做法事，可是什么也不懂，只怕一下子便露出马脚来，先得试验一番。当下来到抚平县城内一座庙宇吉祥寺，
向佛像磕了几个头。知客和尚取出圆钵笔剑，韦小宝挥手道：“布施便布施，写什么字？”取出一锭50两的元宝送了过去。那和尚大惊，心想这位小施主乐善好施，世间少有，当下连声称谢，迎入斋房，奉上斋菜素面。韦小宝吃面之时，方丈和尚坐在一旁相陪。大赞小禅月人心虔敬，必蒙菩萨保佑，日后金榜题名，高中状元，子孙满堂，福泽无穷。韦小宝暗暗好笑，心想：你拍我什么马屁不好？我瞎子不识，说我高中状元，那不是当面骂人吗？说道：老和尚，我要到五台山去做一场大法事，只是我什么也不懂，要请你指教。那方丈听到大法事三字，顿时站起身来，说道：施主，天下庙宇供奉的佛祖菩萨都是一般，你要做法事就在小寺里办好了，包你一切周到妥帖，却不用辛辛苦苦的赶上五台山上去。韦小宝摇头道：不行，我这场法事许下了心愿，一定要去五台山做的。说着又取出50两银子，说道：这样吧，你给我雇一个人陪我上五台山去做帮手，50两银子是给他的。老和尚大喜道：那容易，那容易。他有个表弟在庙里经管庙产，收租买物全由他经手，却不是和尚，当下去叫了他来和韦小宝相见。此人姓于，行八，一张嘴即是来的。去，快说，你们是干什么的？那喇嘛道：我们是五台山菩萨顶大文殊寺的喇嘛。双儿皱眉道：什么喇嘛不喇嘛的，胡说八道，说这等粗话。韦小宝道：喇嘛是西藏的和尚。双儿道：原来你们是和尚。在他身上轻轻踢了一脚，道：是和尚又不剃光头。那喇嘛道：我们是喇嘛，不是和尚。双儿道：什么？你还嘴硬？相公说你是和尚就是和尚。在他腰间天祸穴上又踢一脚，那喇嘛直痛到骨髓里去，忍不住大声呼叫，疼痛越来越厉害，叫声也越来越强。另外两名喇嘛悠悠行转，听到他杀猪般大叫，无不骇然，即用藏语相询。那喇嘛说了，随即用汉语叫道：我是和尚，我是和尚，姑娘说我是什么就是什么，求求你快快给我解了穴道。双儿笑道：姑娘说的不算数，相公说的才算数。相公，你说他是什么？韦小宝笑道：我说他是尼姑。那喇嘛实也忍耐不住，忙道：我是尼姑，我是尼姑。韦小宝和双儿一起大笑，双儿左足在他颈下气户穴上轻轻一劈，那喇嘛剧痛裂指，兀自不停地叫唤：我是尼姑，我是尼姑。韦小宝忍住了笑，问道：你们是出家人，为什么来抢我们财物？那喇嘛道：小人该死，下次再也不敢了。韦小宝道：你还想下次吗？那喇嘛道：我说过不敢就是不敢，再过100年也不敢了。韦小宝道：你们不在庙里念经，下山来干什么？那喇嘛道：是师父派我们下山来的。韦小宝道：你们师父派你们下山来抢金珠宝？那喇嘛道：不
不是，我们要去北京。刚说到这里，另一名胖大喇嘛咳嗽了一声。韦小宝斜眼瞧去，只见那喇嘛连时眼色，显示示意同伴不可吐露实情。韦小宝本想这些喇嘛见财起意，是想抢劫，也没什么大不了。满洲人崇信喇嘛，皇宫中做法事，定是请喇嘛代忏诵经。皇室如此，一般王公亲贵更加不必说了。是以颇有不少亲贵的喇嘛在京里横行不法，他本想捉弄折磨他们一番，自为笑乐，就此将他们放了。但见这胖大喇嘛这等神情，似乎另有别情，说道：“这三个家伙捣鬼，双儿，你在他们三人身上每人踢一脚，让他们三人叫苦连天，咱们这就去吧。”双儿应道：“是。”他也瞧出那胖大喇嘛捣鬼，先在他天祸穴上踢了一脚，那喇嘛立时大声呼叫。双儿又走到先前的喇嘛身边，提起脚来作势欲踢。那喇嘛吃过苦头，忙道：“别踢，我说就是，师父差我们上北京送一封信。”韦家宝道：“信呢？”那喇嘛道：“这信是不能给你们看的，要是给人见到了，师父非杀我们不可。”韦小宝道：“拿出来，你不拿我就踢你一脚。”说着走上一步。那喇嘛可不知他功夫有限，这一脚踢在身上无关痛痒，一见他踢脚，忙道：“不在我这里。”韦小宝道：“你去拿来。”那喇嘛无奈走到那胖大喇嘛身前，叽里咕噜地说了几句藏语。那胖大喇嘛以藏语回答，他正在杀猪也似的大叫大嚷，再加入断断续续的几句藏语更加难听。韦小宝从他语气与神情之中料想他定是不许这喇嘛取信，当即走过去在他脑门上狠狠踢了一脚。那胖大喇嘛顿时晕去，另一名喇嘛从他怀中取出一个油布小包，战战兢兢的双手递过。韦小宝接了过来，双儿从怀里也取出一个小包，打了开来，拿出一把小小剪刀，剪开包裹，里面果是一封信，封皮上写的是两行藏文。韦小宝问道：“这信送去给谁？”那喇嘛道：“给我们师伯的。”韦小宝伸手一扯，嗤的一声，扯开了封皮儿。两个喇嘛连声叫苦，只见一道黄纸上写了几行弯弯曲曲的藏文，下面又用朱砂画了一道符，稀奇古怪，不知所云。这封信便是以汉文书写，韦小宝也是不识，当即递给双儿，问道：“里面写些什么？”双儿也不识的，向那喇嘛道：“相公问你，信里写些什么？快说。如有半句假话，我踢了你的穴道，永不给你解开。”“哼，至少也得隔上三天三晚才给你解开。”那喇嘛接过信去，看了一遍又一遍，嗫嚅道：“这个。”韦小宝道：“什么这个那个的，快说。”那喇嘛道：“是。”那信中说道：“师兄所问那个人。”刚说到这里，另一个喇嘛忽然咕噜咕噜地说起话来。双儿飞身过去，在他天祸穴上一脚踢去，这喇嘛的话声立时变成了呻吟和呼叫。第一个喇嘛脸色大变，颤声道：“那信中说道要找的那个人，我们找来找去找不到，一定不在五台山上。”韦小宝见他目光闪烁，说话吞吞吐吐，心想：“我虽不懂你们的鸡鸣狗叫，可是瞧你神气，
定是在说假话。只不过你这家伙太笨，假话也说不像。像双儿道，这喇嘛又在撒谎骗我了。双儿道，他这样坏，那可饶他不得。申祖再在他天货月上一踢，那喇嘛叫道：“你杀了我吧！”我师兄说的，倘若说了信中言语，我们三个都活不成的。你快杀了我吧。韦小宝道：“别理他了，咱们走吧。”和双儿跃上大车。那车夫眼见他二人小小年纪，居然收拾的三个喇嘛死去活来，佩服得五体投地，赞不绝口。韦小宝低声道：“到的前面市镇之上，你可得改装，这串明珠也得收了起来。”双儿道：“是，我改什么装？”韦小宝微笑道：“你改了男装吧。”车行三十余里后，到了一座大市镇。韦小宝遣去车夫，付客店投宿，取出银子，命双儿去购买衣衫改装。双儿买了衣衫回店，穿着起来，扮作了一个俊俏的小书童。这一改装，路上再不引人注目。双儿武功了得，人情世故却全然不懂，一路上全由韦小宝拿主意，但他的主意可也不太高明，往往有三分正经，却有七分胡闹。不一日，来到直晋两省交界，自直隶省抚平县往西，过长城岭，便到龙家关。那龙家关是五台山的东门，石径崎岖，峰峦峻峭。入五台山后，第一座寺院是涌泉寺。韦小宝问起清凉寺的所在，却原来五台山极大，清凉寺在南台顶与中台顶之间，自涌泉寺前去，路程着实不近。这晚韦小宝和双儿在涌泉寺畔的卢家庄投宿，吃了一碗羊肉泡馍，再吃糖果，心想日前在涌泉寺问路，庙里的和尚见自己年轻，神情冷冷的不大理睬，不答去清凉寺的路径，反问道路又远又不好走，你去清凉寺干什么？一副讨厌模样，倒有七分便似扬州禅智寺中那些势力的贼秃。到清凉寺中去见顺治皇帝，只怕挺不容易，须得想个法子才好。他嘴里吃糖，心中寻思：有钱能使鬼推磨，叫和尚推磨多半也行吧。曾听说书先生说《水浒传》，鲁智深到五台山出家，一个什么员外在庙里布施了不少银两，鲁智深在庙里乱闹一通，又喝酒又吃口肉，老和尚也不生气。是了，我假装要做法事，到庙里大撒银子，再借些鹰头赖着不走，慢慢的找寻老皇帝，老和尚总不能赶我走。但入山之后，除了寺庙之外便没大事镇，一张500两银子的银票也找对不开，只得再出龙泉关，回到抚平兑换银两，和双儿俩打扮的焕然一新，心想我要做法事，可是什么也不懂，只怕一下子便露出马脚来，先得试验一番。当下来到抚平县城内一座庙宇吉祥寺，向佛像磕了几个头，知客和尚取出圆钵笔剑，韦小宝挥手道：“布施便布施，写什么字？”取出一锭50两的元宝送了过去。那和尚大惊，心想这位小施主乐善好施，世间少有，当下连声称谢，迎入斋房，奉上斋菜素面。韦小宝吃面之时，方丈和尚坐在一旁相陪，大赞小坛月人心虔敬，必蒙菩萨保佑，日后金榜题名，高中状元，子孙满堂，福泽无穷。韦小宝暗暗好笑，心想你拍我什么马屁不好，
我瞎子不识，说我高中状元，那不是当面骂人吗？说道：“老和尚，我要到五台山去做一场大法事，只是我什么也不懂，要请你指教。”那方丈听到大法事三字，顿时站起身来，说道：“施主，天下庙宇供奉的佛祖菩萨都是一般，你要做法事，就在小寺里办好了，包你一切周到妥帖，却不用辛辛苦苦的赶上五台山上去。”韦小宝摇头道：“不行，我这场法事许下了心愿，一定要去五台山做的。”说着又取出50两银子，说道：“这样吧，你给我雇一个人，陪我上五台山去做帮手，50两银子是给他的。”老和尚大喜道：“那容易，那容易。”他有个表弟在庙里经管庙产，收租买物全由他经手，却不是和尚，当下去叫了他来，和韦小宝相见。此人姓于，行八，一张嘴即是来的，却有个外号叫做少一画。原来鱼字加上一画变成个王字，鱼八变成王八了。三言两语之间，韦小宝便和他十分投机。这等市井小人，韦小宝自幼便相处惯了的。这时忽然在抚平县遇上一个，大有他乡遇故知之感。韦小宝在向方丈请教做法事的诸般规矩，那方丈倒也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韦小宝心想，和尚们的规矩倒也真多，又多布施了20两银子。韦小宝带了鱼八回到客店，取出银子，差他去购买一应物事。鱼八有银子在手，办事十分快捷，不多时诸般物品便已买齐，自己也穿得一身光鲜，说道：“韦相公，你是大财主，我做你亲随，也该穿得有个谱，是不是？这套衣服鞋帽不过花了3两5千银子。”韦小宝心想不错，又叫他去衣铺替自己和双儿多买几套华贵衣裳。三人兴兴头头的过龙泉关，后面跟着8个挑夫，挑了8担斋僧礼佛之物，沿大路往南。一入五台山，行不数里便是一座寺庙，过涌泉寺后，经台路寺、石佛庙、普济寺、古佛寺、金刚库、白云寺、金灯寺，而至灵境寺。当晚在灵境寺借宿一宵，次晨折回向北，到金阁寺后向西数里便是清凉寺了。那清凉寺在清凉山之巅，和沿途所见寺庙相比，也不见得如何宏伟，山门破旧，现已年久失修。韦小宝微觉失望，皇帝出家一定建一座最大的寺庙，只怕海老乌龟瞎说八道，老皇帝并不在这里做和尚。于八进入山门，向知客僧告知北京城有一位伟大官人要来大做法事，斋僧供佛。知客僧见这一行人衣饰华贵，又带着8条物事，当即请进厢房奉茶，入内向方丈禀报。方丈陈光老和尚来到厢房，和韦小宝相见，问道：“不知施主要做什么法事？”韦小宝见着陈光方丈身材甚高，但骨瘦如柴，双目微闭，一副没精打采的模样，更是失望，说道：“弟子要请大和尚做7日7夜法事，超度弟子亡父，还有几位亡故了的朋友。”陈光道：“北京城里大庙甚多，五台山也是庙宇众多，不知施主为什么路远迢迢的特地上五台山来，到小庙做法事？”韦小宝早知有此疑问，
事先已和于八商量过，便道：我母亲上个月十五做了一梦，梦见我死去的爹爹向他说道，他生前罪孽甚大，必须到五台山清凉寺请方丈大师拜七日七夜经忏，才消得他的血光之灾，免得我爹爹在地狱中受无穷苦恼。他不知自己父亲是谁，更不知他是死是活，说这番话时忍不住暗暗好笑，又想，他妈的，你生下了老子就此撒手不管，下地狱也是该的，老子给你碰巧做七日七夜法事，是你的天大运气。晨光方丈道：原来如此，小施主，俗语说得好，日有所思夜有所梦，这梦幻大事实在是当不得真的。韦小宝道：大和尚，俗语说得好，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，就算我爹爹在梦里的言语未必是真，我们给他做一场法事超度亡魂，那也是一件功德。如果我爹爹真有此言，我们却不照他的话做，他在阴世给牛头马面无常小鬼欺负折磨，那我总有点不大好意思吧。再说这是奉了我母亲之命，我母亲说五台山清凉寺的老方丈跟他有缘分，这场法事嘛，定是要在宝刹做的。心想，你跟我妈妈有缘分，这倒齐了。你到扬州丽春院去做过嫖客吗？晨光方丈嘿的一声，说道：施主有所不知，敝寺乃是禅宗，这等经忏法事是净土宗的事，我们是不会做的。这五台山上，金阁寺、普济寺、大佛寺、延庆寺等等都是净土宗，施主还是一步到那些寺庙去做法事的为是。韦小宝心想，在抚平县时，那方丈抢着要做法事，到了此处，这老和尚却推三阻四，将送上门来的银子双手推将出去，其中必有古怪。他求之再三，晨光只是不允，跟着站起身来，向这个僧道：你指点施主去金阁寺的道路，老衲少陪。韦小宝急了，忙道：方丈既然执意不允，我带来施舍宝刹的僧衣、僧帽以及银两，总是要请宝刹诸位大和尚赏收吧。晨光何时道：多谢了。他眼见韦小宝带来八条礼物，竟然毫不起劲儿。韦小宝道：我母亲说道，每一份礼物要我亲手交给宝刹每一位大和尚，就算是火宫道人种菜的园子也都有份，带来共有300份礼物，倘若不够我们再去采购。晨光道：够了，太多了，本寺只50来人，请施主留下56份礼物就是。韦小宝道：可否请方丈集合寺僧众，由我亲手施舍，这是我母亲的心愿，无论如何是要办到的。晨光抬起头来，突然间目光如电，在韦小宝脸上一扫，说道：好，我佛慈悲，就如施主所愿。转身进内，瞧着他竹竿一般的背影走了进去，韦小宝心头说不出的别扭，讪讪的端起茶碗喝茶。于八站在他背后低声道：这等背时的老和尚，姓于的这一辈子可还真少见，怪不得偌大一座清凉寺连菩萨金身也是破破烂烂的。只听得庙里撞起钟来，知客僧道：请谭月到西殿布施。韦小宝到了西殿，见僧众络绎进来，他将施物一份一份发放，凝神注视每一名和尚，心想：顺治皇帝我没见过，但他是小皇帝的爸爸，
相貌总有些相像，只要见到是个大号小皇帝的和尚，那便是了。可是50多份食物发完，别说大号小皇帝没见到，连跟小皇帝相貌有一二分相似的和尚也没一个。韦小宝好生失望，突然想起，他是做过皇帝之人，是何等的身份，怎会来领我一份施舍的衣帽？我这计策可笨得很。问这个僧头，宝刹所有的僧人全都来了。知客僧头，个个都领了，多谢谭月布施。韦小宝道，每一个都领了？恐怕不见得，只怕还有人不肯来取。知客僧道，谭月说笑话了，哪有此事？韦小宝道，出家人不打诳语，你如骗我，你死后要下拔舌地狱。知客僧一听，顿时变色。韦小宝道，既然尚有僧人未来领取，大和尚去请他来领吧。知客僧摇头道，只有方丈大师未领，我看不必再要他老人家出来了。正在这时，一名僧人匆匆忙忙进来，说道，师兄，外面有十几名喇嘛要见方丈。跟着低声道，他们身上都带着兵器，摩拳擦掌的，来意不善。知客僧皱眉道，五台山清庙黄庙，自来河水不犯井水，他们来干什么？你去禀报方丈，我出去瞧瞧。说着向韦小宝说道，少陪，快步出去。韦小宝笑道，这些臭喇嘛只怕是冲着我们来的。他想双儿武功高强，十几名喇嘛也不放在心上。忽听得山门外传来一阵喧哗之声，一群人冲进了大雄宝殿。韦小宝道，瞧瞧热闹去。拉着双儿的手一起出去。到的大殿，只见十几名黄衣喇嘛围住了知客僧，七嘴八舌的乱嚷，非搜不可，有人亲眼见他来到清凉寺的。这是你们不对，干嘛把人藏了起来？乖乖的把人交了出来便罢，否则的话，呵呵。韦小宝走到殿边一站，双手叉腰，心想，老子就在这里，你们放马过来吧。其实那些喇嘛对他全不理睬，正眼儿也不向他瞧。吵嚷声中，晨光方丈走了出来，缓缓的道，什么事儿？知客僧道，好叫方丈得知他们。他方丈二字一出口，那些喇嘛便都围到晨光身畔，叫道，你是方丈，那好极了，快把人交出来，要是不交，连你这寺院也一把火烧个干净。岂有此理，真正岂有此理，难道做了和尚便可不讲理吗？陈光道，请问诸位师兄是哪座庙里的？光临敝寺为了何事？一名黄衣裳披着红色袈裟的喇嘛道，我们打从西藏来，奉了活佛之命到中央公干，岂知有一名随从的小喇嘛给一个贼和尚拐走了，到清凉寺中藏了起来。方丈和尚，你快快把我们这个小喇嘛交出来，否则绝计不能跟你甘休。陈光道，这倒奇了，我们这里是禅宗清庙，跟西藏密宗素来没有瓜葛，愧处走失了小喇嘛，何不到各处黄庙去问问？那喇嘛怒道，有人亲眼见到那小喇嘛是在清凉寺中，这才前来相问，否则我们吃饱了饭没事干来瞎闹嘛。你识趣的，快把小喇嘛交出来，我们也就不看僧面看佛面，不再追究了。陈光摇头道，倘若真有小喇嘛
来到清凉寺，各位就算不问，老衲也不能让他容身。几名喇嘛齐声叫道：“喇嘛，让我们搜一搜。”陈光仍是摇头，说道：“这是佛门清净之地，哪能容人说搜便搜？”那为首的喇嘛道：“倘若不是作贼心虚，为什么不让我们搜？可见这小喇嘛千真万确，定是在清凉寺中。”陈光刚摇了摇头，便有两名喇嘛同时伸手扯住他衣领，大声喝道：“你让不让搜？”另一名喇嘛道：“大和尚庙里是不是窝藏了良家妇女，怕人知道？否则搜一搜打什么紧？”这时清凉寺中也有十余名和尚出来，却给众喇嘛拦住了，走不到方丈身旁。双儿低声问道：“相公，要不要打发了他们？”韦小宝道：“且慢。”心想，这些喇嘛摆明了是无理取闹，这庙里怎会窝藏什么小喇嘛？莫非他们的用意和我相同，也是要见顺治皇帝？只见白光一闪，两名喇嘛一把尖刀在手，分抵陈光在前胸后心，厉声道：“不让搜，就先杀了你。”陈光脸上毫无惧色，说道：“阿弥陀佛，大家是佛门弟子，怎的动起粗来？”两名喇嘛将尖刀微微向前一送，喝道：“大和尚，我们这可要得罪了。”陈光身子略侧，就是一带，两名喇嘛的尖刀都向对方胸口刺去。两人急忙左手出掌相交，啪的一声，各自退出数步。余人叫了起来：“清凉寺方丈行凶打人呐，打死了人呐！”叫唤声中，大门口又抢进三四十人来，有和尚，有喇嘛，还有几名身穿长袍的俗家人。一名黄袍白须的老喇嘛大声叫道：“清凉寺方丈行凶杀人吗？”陈光和时道：“出家人慈悲为本，岂敢妄开杀戒？众位师兄施主从何而来？”向一个五十来岁的和尚道：“原来佛光寺新西方丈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，得罪得罪。”佛光寺是五台山上最古的大庙，建于元魏孝文帝之时，历史悠久。当地人有言：“先有佛光寺，后有五台山。”原来五台山原名清凉山，后来因发现五大高峰才称五台山。其实佛光寺已经建成，五台山的名称也至隋朝大业初才改。在佛教之中，佛光寺的地位远比清凉寺为高，方丈心息已然是五台山诸清庙的首脑。这和尚生的肥头肥耳，满脸油光，笑嘻嘻的道：“陈光师兄，我给你引荐两位朋友。”指着那老喇嘛道：“这位是刚从西藏拉萨来的大喇嘛巴彦法师，是活佛座下最得宠信、最有势力的大喇嘛。”陈光和时道：“有缘拜见大喇嘛。”巴彦点了点头，神气甚是倨傲。心息指着一个身穿青布衫、三十来岁的文人，说道：“这位是川西大名士黄浦阁黄浦先生。”黄浦阁拱手道：“久仰陈光大和尚武学通神，今日得见，当真三生有幸。”陈光和时道：“老僧年纪老了，小时候学过的一些微末功夫早已忘得干干净净。黄浦居士文武兼资，可喜可贺。”韦小宝听这些人文绉绉的说客气话，心想这场架多半是打不成了，既没这道桥，又少了个浑水摸鱼找寻老皇帝的机会，心下暗暗失望。
发言道：“大和尚，我从西藏带了个小徒儿出来，却给你们庙里扣住了。你冲着活佛的金面，放了他吧，大伙儿都成你的情。”陈光微微一笑，说道：“这几位师兄在闭寺吵闹，老衲也不跟他们一般见识。大师是通情达理之人，如何也听信人言。清凉寺开建以来，只怕今日才有喇嘛爷光临，说我们收了贵族弟子，那是从何说起？”八言双眼一翻，大声喝道：“难道是冤枉你了？你不要罚酒不吃，吃敬酒。他汉语不大流畅，敬酒不吃，吃罚酒这话却颠倒着说了。”心息笑道：“两位修得伤了和气，以老衲之见，那小喇嘛是不是藏在清凉寺内，口说无凭，眼见事实，就由黄埔居士和贫僧做个见证，大伙儿在清凉寺各处随喜一番，见佛拜佛，遇僧点头，每一处地方每一位和尚都见过了，倘若仍然找不到那小喇嘛，不是什么事都没有了。说来说去，还是要在清凉寺中搜查。”陈光脸上闪过一阵不愉之色，说道：“这几位喇嘛爷打从西藏来，不明白我们汉人的规矩，那也怪不得。新西大师德高望重，怎的也说这等话？这个小喇嘛，倘若真是在五台山上走失的，一座座寺院搜查过去，只怕得从佛光寺开头。”金熙嘻嘻一笑，说道：“在清凉寺瞧过之后，倘若仍然找不到人，这几位大喇嘛愿意到佛光寺瞧瞧，那是欢迎之至，欢迎之至。”发言道：“有人亲眼见到，这小家伙确实在清凉寺之中，我们才来查问，否则的话，也不敢如此媚貌。”他将冒昧二字又颠倒着说了。陈光道：“不知是何人见到？”八言向黄埔阁一指道：“是这位黄埔先生见到的，他是大大有名之人，绝技不会说谎。”韦小宝心想：“你们明明是一伙人，如何做的见证？”忍不住问道：“那个小喇嘛有多大年纪？”八言、欣西、黄浦阁等众人一直没理会站在一旁的这两个小孩，忽听他相问，眼光都向他望去，见他衣饰华贵，貌相美玉，金锭明珠，是个富豪之家的公子，身犯那小小书童也是穿绸着缎。欣西笑道：“那小喇嘛跟公子是差不多年纪吧？”韦小宝转头道：“那就是了，刚才我们不是明明见到这个小喇嘛吗？他走进了一座大庙，这庙前写的有字，不错，写的是佛光寺三个大字，这小喇嘛是进了佛光寺了。”他这么一说，八言等人顿时脸上变色，陈光却暗暗欢喜。八言大声道：“胡说八道，胡说九道！”他以为多上一道，那是更加荒谬了。韦小宝笑道：“胡说十道，胡说十一道，十二道，十三道。”八言怒不可遏，伸手便往韦小宝胸口抓来。陈光右手微抬，大袖上一股劲风向八言肘底扑去。八言左手探出，五指犹如鸡爪抓向他衣袖，陈光手臂回缩，衣袖倒卷，这一抓就没抓到。八言叫道：“你窝藏了我们活佛坐下小喇嘛，还想动手杀人吗？反了，反了！”黄浦阁朗声道：“大家有话好说，不可动粗。”他这粗字方停，庙外忽有大群人齐声叫道：“黄埔先生有令，
大家有话好说，不可动粗。听着声音，当有数百人之众，竟是将清凉寺团团围住了。这群人听着黄浦阁这么朗声一说，就即齐声呼应，显示意识威慑。饶是晨光方丈养气功夫甚深，乍闻这突如其来的一阵呼喝，方寸间也不由得大大一震。黄浦阁笑盈盈的道：“晨光方丈，你是武林中的前辈高人，在这里韬光养晦，大家都是很敬仰的。这位八言大喇嘛要在宝刹各处随喜，你就让他瞧瞧吧。大和尚行得正，踏得正，光风齐月，清凉寺中又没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，大家何必失了武林中的和气？”晨光暗暗着急，他本人武功虽高，在清凉寺中却只坐禅说法，并未传授武功。清凉寺50多名僧人，极少有人是会武功的。刚才和八言交手这一招，察觉到他左手这一抓的鸡爪功着实厉害。再听这黄浦阁是才朗声说这一句话，内力深厚也是非同小可。不用寺外数百人帮手，但是眼前这2名高手就已不易抵挡了。黄浦阁见他沉吟不语，笑道：“就算清凉寺中真有几位美貌娘子，让大伙瞻仰瞻仰，他也是眼福不浅呐。”这两句话极是轻薄，对晨光已不留半点情面。欣喜笑道：“方丈师兄，即使如此，就让这位大喇嘛到处瞧瞧吧。”说时嘴巴一努，八言当先大踏步向后殿走去。晨光心想，对方有备而来，就算阻得住八言和黄浦阁，也却阻不住他们带来的那伙人。混战一起，清凉寺要遭大劫。霎时间心乱如麻，长叹一声，眼睁睁的瞧着八言等数十人走向后殿，只得跟在后面。八言和欣西、黄浦阁三人低声商议，他们手下数十人以一间间殿房、僧房搜了下去。清凉寺众僧见方丈未有号令，一个个只有怒目而视，并未阻拦。韦小宝和双儿跟在晨光方丈之后，见他僧袍大袖不住颤动，显示心中恼怒已极。忽听得西边厢房中有人大声叫道：“是他吗？”黄浦阁抢不过去，2名汉子已揪出一个中年僧人出来。这和尚40岁左右年纪，相貌清硕，说道：“你抓住我干什么？”黄浦阁摇了摇头，那2名汉子叫道：“得罪。”放开了那名和尚。韦小宝膝下雪亮，这些人是来找顺治皇帝，那是更无疑问了。晨光冷笑道：“本寺这和尚是活佛座下的小喇嘛吗？”黄浦阁不答，借手下人又揪了一个中年和尚出来。他细看此僧相貌，摇了摇头。韦小宝心道：“原来你认得顺治皇帝。”又想，如此搜下去，定会将顺治皇帝找出来。他是小皇帝的父亲，我可得设法保护。但对方人多势众，如何保护却一点法子也想不出来。数十人搜到东北方一座小僧院前，见院门紧闭，叫道：“开门开门。”晨光道：“这是本寺一位高僧做官之所，已历7年，众位不可坏了他的清修。”欣西笑道：“这是外人入内，并不是做官的和尚熬不住而自行开关，打什么紧？”一名身材高大的喇嘛叫道：“干嘛不开门？托拜是在这里了。”飞脚往门上踢去。晨光身形微晃，已挡在他身前。那喇嘛收拾不及，右脚踢出，正中晨光小腹。咔嚓一声响，
那喇嘛腿骨折断，向后跌出，巴岩哇哇怪叫，左手上身，右手反捞，都成鸡爪之势，将晨光抓来。晨光挡在门口，呼呼两掌将巴岩逼开。黄浦阁叫道：“好般若掌！”左手食指点出，一股劲风向晨光面门刺来。晨光向左闪开，啪的一声，劲风撞上木门。晨光使开般若掌，凝神接战。巴岩和黄浦阁分从左右进击，晨光招数甚慢，一掌一掌的开出，似乎无甚力量，但风声隐隐，显然劲道又颇凌厉。巴岩和黄浦阁手下数十人呐喊吆喝，为二人助威。巴岩抢攻数次，都给晨光的掌力逼了回来。巴岩焦躁起来，快速抢攻，突然间闷哼一声，左手一扬，数十锦白须飘落，却是抓下了晨光一把胡子。但他右肩也受了一掌，初时还不觉怎样，渐渐的右臂越来越重，右手难以提高。他猛地怒吼，向侧闪开，四名喇嘛手提钢刀向晨光急冲过去。晨光飞脚踢翻二人，左掌拍出，印在第三名喇嘛胸口。那喇嘛啊的一声大叫，向上跳起。便在这时，第四名喇嘛的钢刀也已砍至，晨光衣袖浮起，卷向他手腕。只见巴岩双手一上一下扑向过来，晨光向右避让，突觉劲风袭体，暗叫不好，顺手一掌拍出，但觉右颊奇痛，已被黄浦阁戳中了一指。这一掌虽击中了黄浦阁下臂，却未能击断他臂骨。双儿见晨光满颊鲜血，低声道：“要不要帮他？”韦小宝道：“等一等，他只在见到顺治皇帝，倘若双儿出手将众人赶走，老皇帝还是见不到。何况对方人多势众，有刀有枪，双儿一个小小女孩，又怎打得过这许多大汉？”清凉寺僧众见方丈受困，纷纷拿起棍棒火叉上来助战，但这些和尚不会武功，一上来便给打得头破血流。晨光叫道：“大家不可动手。”巴岩怒吼：“大家放手杀人好了。”众喇嘛下手更不容情，顷刻间有四名清凉寺的和尚被砍得身首异处。余下众僧见敌人行凶杀人，都站得远远的叫唤，不敢过来。晨光微舒神，又中了黄浦阁的一指，这一指戳在他右胸。黄浦阁笑道：“少林派的般若掌也不过如此，大和尚还不投降吗？”晨光道：“阿弥陀佛，施主罪孽不小。”莫德里两名喇嘛挥刀着地滚来，斩他双足。晨光提足踢出，胸口一阵剧痛，眼前发黑，这一脚踢到中途便踢不下去，迷迷糊糊间左脚向下抹，正好抹中在两名喇嘛头顶，两人顿时昏晕过去。巴岩骂道：“死秃驴！”双手急挺，十根手指都抓上了晨光左腿。晨光再也支持不住，倒下地来。黄浦阁连点数指，点了晨光的穴道。巴岩哈哈大笑，右足踢向木门，咔嚓一声，那门直飞了进去。巴岩笑道：“快出来吧，让大家瞧瞧是怎么一副模样。”僧房中黑黝黝的，寂无声息。巴岩道：“把人给我揪出来。”两名喇嘛齐声答应，抢了进去。第十七回完。